了纠缠仍相恋，有谁怜灭了明灯对残月。往事化蝶掠过花丛又离别，忍着泪等待重遇的喜悦。花瓣落成雪，满城又魂烟，曾信仰的爱丝毫未冷却，容颜未憔悴，突然白衣修成灰，和宿命不停追逐后相会。别后幸福的诗篇，别后花残缺，还剩绽放过的醉，错过你尝尽酸甜都无味。转身后漫漫长路都无边。血雨探花，太子殿下，还是第一次听你这么叫我，感觉如何？好像和别人这么叫我的时候感觉不太一样。哪里不一样？就特别珍重。别光说我了，雨居山带我走的新郎就是你吧。啊，我是说你就是在雨居山伪装成新郎带我走的人吧。我没有伪装新郎。那你为什么出现在雨居山？答案无非两种，一，我冲着你去的；二，我很闲。你信哪个？哪个可信说不上，不过你好像真的很闲。说起来你跟传说中的不太一样。那太子殿下如何得知我就是血雨探花的？我百般试探你都滴水不漏，必是绝境。你又身着红衣，无所不知，无所不能，无所畏惧。除了那位大家谈之色变的血雨探花，好像也没有别的人选了。我可以当你是在夸我吗？难道不是吗？半月，你醒了，是想出来看星星吗？花将军，小裴将军以后会怎么样啊？不知道，不过做错了事，总还是要接受惩罚的。其实，小裴将军人没那么差，真的，他以前还帮过我。虽然克魔老骂我鬼迷心窍，可不管他是不是利用我，打开城门都是我自己的选择。好了，都过去了。
将军，对不起。半月，你为什么老是跟我道歉？我要拯救苍生。什么？这句话是你以前告诉我的。啊！等等等等等等。我当真说过这种话？有一次，你问我长大以后想做什么，我不知道，你就说。我小时候的梦想是拯救苍生。啊，这种随口一说的话，你记这么清楚做什么？可当时花将军说得很认真啊。啊，是吗？我都不记得了。我记得，你还总说，做你认为对的事，一切都不能阻挡你的脚步。都是什么废话？我不是这样的人啊。我是这样的人吗？我曾以为我做了对的事，可现在，我不知道什么是对的了。我开城门放敌军，结果我的族人被屠，我的国家没了。可若不开城门，半月人又回去中原与永安人同归于尽。花将军对我很好，但刻魔对我也很好，士兵们都很听我的话。可我不仅害死了他们，连死后也无法让他们解脱。花将军，我这两百年简直不知道在干什么。那我岂不是这八百年都白活了？花将军，你能不能告诉我，我到底哪里做得不够好？究竟是哪一步出了问题？对不起啊，半月，这个问题我以前不知道，现在依然不知道。半月并不是因为长狼兄才被困在半月关，他是自愿留在那里的。其实小裴将军若想息事宁人，可以弄个分身下来悄悄清理，可他为什么一定要以活人头喂那些亡魂呢？分身的力量会被削弱，他一次解决不了那么多，反而用活人头喂能更快消解怨气。毕竟在神官看来，凡人的性命不如蝼蚁。分身的力量都会被削弱，可你的分身倒挺厉害的嘛。我这可是如假包换的本尊。哎，本尊？不错，你觉得我这张皮不错？是啊，非常不错。不过，我能看一下你本来的样子吗？我只是随口一问，你别放在心上。还是先来吃饭吧。哎呀，糊了。抱歉，我还是再做一次。日后有机会再给你看吧，我也没那么饿，今天先休息吧。在外的，难道鬼界这么清闲，都不用报道的吗？报什么道？鬼界各自为政，谁也管不着谁。况且，我是老大，谁敢管我？
原来如此，我还当你们和上天庭一样统一为师。我们才没那么古板。那这么说，你见过其他鬼王吗？见过。见鬼姬柔呢？那个没品的废物，打过个招呼，结果他跑了。肯定不是正常打招呼。就正常打招呼啊，还顺便得了个血雨探花的称呼。他这是同你有嫌隙吗？有，看他碍眼，不止我，黑水也嫌弃他。黑水沉舟，你跟他很熟吗？不熟，鬼界没几个我熟的，毕竟在鬼界不是绝，没资格和我说话。你们鬼界挺好，大鬼就这么几只，不像天界神官多到记不住。那就别记，浪费脑子。不行，会得罪人的。这么点事就能被得罪，可见是心胸狭窄的废物了。半月这孩子不知什么时候才回来，他心里有事，就随他去吧。也好。对了，那句话倒真不错。哪句？我要拯救苍生。三郎，这句话有什么问题吗？傻乎乎的。自古以来，敢言苍生者就寥寥无几，而其中敢言拯救苍生更难，我更敬佩。那也得做得到才行。明知艰难还要去做，不是更难能可贵吗？啊，其实我小时候说过更傻的话。哦，什么话？很多年以前，曾经有一个人说他活不下去了，他问我活着到底是为了什么，有什么意义。你知道我当时怎么回答的吗？怎么回答的？我说如果不知道要怎样活下去，就为了我而活下去吧。如果你不知道活下去的意义，那就把我当成支撑你活下去的理由吧。当时我到底是怎么想的？现在让我说这种话，我可再也说不出口了。成为某人生存的意义已经非常沉重了，更遑论拯救苍生呢。只是不知道那个人现在怎么样了。年纪轻轻就敢言拯救苍生，虽然勇敢，却很愚蠢。是啊，虽然愚蠢，却很勇敢。啊，真是多谢你了。不客气。不过，太子殿下对我说这么多，不问我接近你有什么目的？聚散皆是缘，你若不想说，自然不会说。就算我赶你走，你那么神通广大，醒来不会再换张皮来。所以，大家都随便点吧。假使我本相不好看，你还想看吗？这个嘛，万一我青面獠牙，丑如夜叉，我想看。因为我们现在是朋友了，既是朋友就该坦诚相待。你放心，只要是你真正的样子，我一定都。你怎么了？你笑什么？我说的不对吗？
有没有，你说的很有道理。好没诚意，算了，睡觉。下次吧，你若不嫌弃，我会用真正的样子见你。不要说话，我睡着了。我发誓，上天入地，你再找不到一个比我更有诚意的。哥哥，哥哥，哥哥，你这罐里是不是少了点东西？神像呢？画画我也会啊，我帮你。先锋到古原为虚空，红线缱绻如春风，幽暗深处皎月朦胧。温柔一曲远灯寄送，是若能被一刹念所动，在涅海中无畏嬉戏一懵懂，无常聚散生死难灭情意浓，渐入剑影刀光放心破空梦，心有千劫一中，在幻觉中静待朝夕后相闻，桃水渐暖暖不及红衣生风，缘起变心缘不回中，天下之大为你画满城，
冠名抛空，为心中一瞥惊鸿，赐我替你野火长尽再重生，复活不问终是信徒有一人，百世流转愿如长明灯，无所不能明人间悲欢情恨，金珠浮沉轮回里终会重逢，极限释然唯愿余生相赠。